紧接着上个影片我再更新一下，目前你看哈，一样是10点48，就距离刚才不久的时间，我做了些什么事导致我可以收到 EA2B 的第2 B， 就是第3包的更新包呢？好，大家可以看一下，终于出现这个云朵跟小铃铛，那这个是下拉式选单。你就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可用更新，10点46分。那你可以看一下，我现在的时间，是今天礼拜4，没错吧？10点48分。那我再拉下来，然后你可以到这边去按，也可以到下面这个车子的符号进去，这个软体的部分，它就出现了。目前我的版本是 1.04。underline 下底线 B， 没错吧？那当初我们有很多车主很顺利的2包更新到 B 版 1.04 的 B 版，可是那个 B 版似乎非常快就更新完了，可能是在某一些状况下有一些问题。那你看它这边就是进行这些优化，那没错嘛，离车上锁音效功能在这边有出现了。那这上次应该也有出现，如果不晓得的话，我们就上去看前几天的影片。那一样这些部分就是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应该大同小异。那总之呢，我分享一下我怎么跑出这个第二次的这个 B 版的下载。那我们刚才不是在停车场没有出现吗？然后做了2、3次的 Mod 键长按重开机也是没有出现嘛，那我们就会想说开出去户外跑一跑，看它会不会出现。结果刚才我们开到这边大马路旁边，大马路旁边还是一样没有出现，然后呢，我刚才在这边大马路旁边也再重新重开机一次，还是没有出现。那于是乎呢，我就下车。那我下车呢？上车下车，然后我就把车子锁了嘛。锁了以后，我站在旁边就把手机 APP 打开。好，记得我把手机 APP 打开哦。而且我下车之后，我有把车子上锁。然后上锁了以后呢，我在旁边呢走来走去，顺便把手机 APP 打开，把那些功能再试一遍，看它跟车子有没有连接上了。然后似乎它还是没办法连接上。然后我试了所有功能，它都会跑出唤醒，然后还会读秒我5、4、3、2、1，还是没有反应。也就是说，我 APP 也更新了，车机也更新到所谓的1B 就是第一次的 B 版更新，一样没有效。那似乎我在旁边，可能我试了蛮久了，至少有5分钟左右。可能那个时候就除了你锁车门之后，它就真的完全下电了。那因为你又让车子完全下电的一个状态下，记得就是因为你又在下车上锁，然后离开一段时间，它的车子完全下电，完全死就是没有任何的那个了。然后你再上车以后，这时候我就很惊喜的不用等到明天8月2号，我就出现了云朵跟小铃铛了。好，那我们现在事不迟疑不宜再下这个延迟了，我们就直接下载了。然后我们这边打开，去把它连上，我们连上我的 WiFi。现在已经跑灯出来了，左上角的WiFi 讯号已经连上了。好，那这时候我们把视窗应该是打开了，然后连线设定已经有开关了啦然后我们一样拉下来到可用的更新查看，然后又回到这个画面。那你也可以从下面左下角这个车子的最下面，常用的最下面就是软体，一样会出现。然后我们按下载。那现在确保网络维持连线，然后我们开始下载
这边是1020203434 version， 就是版本。我们让大家看看大家记得一下1020203434，每小时2.1 MB 的速度下载。那我们全程记录给大家看。那它下载这一次没有下载那么快，上次下载的好像有点慢。上次下载的太快，对不起。然后这次下载的感觉上比较正常，可能上次第一逼就是因为它下载很快，然后更新也很快，然后瞬间让我觉得说，哇，它怎么那么有效率？那这一次可能是比较完整，那时候可能这个网络伺服器在推送这些的时候，可能大家那时候一开始它可能真的是有一点点尬不过来了，我在猜想。那所以大家要有点耐性，它终究会帮你用到好。就算真的弄不好，就是你回厂免费洗个车，好让它原厂帮你做处理，那也是会用到好的啦齁。我相信原厂现在的服务是非常的好，而且他们的姿态非常的低。那这一次我感受上呢，我觉得大家理性一点，这台车没有卖你200万当然它内装大家会觉得比较阳春嘛，比较塑胶感。可是我觉得已经比我的旧的国产车或者是中古车呢好太多了。除非你是从很高级的车转过来的，我觉得你才会觉得不好吧。但是这个价位卖你，其实已经很不错了。你的取得成本并没有特别高。现在所有的休旅车动辄都是100万起跳，当然也有便宜的啦。那便宜的你会买吗？你也不会买啊，你还是会想要配备比较齐全，科技比较先进。特别你看，我们是从油转电，马上就有一个纯电新生活的体验。虽然可能今天像我去厂商那里，他开的是 Porsche 的那个跑车的纯电车，他有跟我分享一些他的经历。那有机会真的可以再继续访问他，或者是跟他多认识的时候，再找机会分享给大家实际的更多的资讯。但是今天他有跟我讲，他跟朋友出去玩，因为他的电量充到饱，可能只能跑370多公里。当然越晚买的版本，可能电池科技越好。他说呢，会多更多的里程续航力。那我现在目前觉得我开 N7 在新竹以北或者是去台中都很 OK 啊。特别这次长电之后，大家现在可以期待8月份了8月中可能又有一次 OTA， 它可以让你可以去监控你的电池健康度，然后也要守护大家这个电车的二手市场的价格。所谓二手市场的价格，就是说我们一方面呢，它要维持车价的平稳，不会马上降价来卖贱售它，让首批车主觉得被割韭菜。再来就是，如果你真的需要换车，无论是之后大家想要期待的性能版或者是长程版，那你要把现在首购的这个一般版，不管是亮点纯粹就是现在的电池度数这个容量加上续航力，你觉得还是不够，你想要换更好的，那基本上呢就有可能需要换车了。你要卖掉你原本现在这一台，那我觉得期待那个纳智捷做很好的配套服务啦。那我是觉得我自己是有打算把这一台车至少开10年以上，这是开到不能再开，甚至有机会电池那时候如果更换不贵的话，我还可以继续怎么样更换电池，就把这台车交接给孩子们，然后也许那时候有更多选择，那我经济能力还许可的话，可以买更多的车，不是更多车啦，其他的车款。而且尤其那个时候可能10年后20年后，不知道那时候车子会发展到什么程度。
好吧，我们现在在等待哦。它现在哇，是下载的真的是比较久哦。但是他说你要确保连线，我现在是有连线的嘛。那这一次已经10分钟的记录了，我相信这一次会比上次更久，就是没有感觉那么快。所以上次那个是真的，那个下载包的更新是没有完全，所以需要第2次的 B 版，所以它没有进到 C 版，因为大家最终就是 B 版。好啊，只是一开始在推送的时候可能没有想到，因为我觉得可以体谅的就是说，原厂也不可能去叫500个人去配合测试，然后测试完了没问题再来对真正的消费者来做测试。那我们这些首批车主呢，当然我们预购亮点的会有2万块的回馈的那个购物金嘛，或者是折价嘛。然后呢，99万9，你也是提早拿到100万内的N7，然后而且可能那个时候，对不对？你早买早享受啊，因为第一个电价、充电费一定比油价来得省嘛，然后再来就是纯电的这个电动车，有人说开了就回不去油车了。你在行车的那个路感啊、动力啊、扭力啊，在你这个整个行车的体验下，真的是很好，而且它又可以露营，对不对？好啦，我也不是都只讲它好话啦。下次呢，我们来拍一个，我对它很失望的地方，好不好？对，要不然大家会误会我呢是在纳智捷上班的，其实不是哈。那我是个工程师，做制程的、机械加工的，所以如果假设你是能够垂直整合的加工厂，不管你是哪一方面的加工，你可以服务客人，将带料、连工带料加后制程。如果你想要寻求开发新的客户，也许我们是你的客户哦，你可以来找大叔留言，也许大叔可以去拜访你。甚至如果你是后制程，例如表面处理厂，不管是电镀、阳极、抛修、震动研磨，如果你有优势的价格，你有稳定的品质，然后你也是一个可以配合的厂商，我们可以聊聊看哦。讲那么多啦，它现在速度怎么变那么慢？而且呢，下载呢，我开一下窗户好了。当然，我隔热纸不是金属的啦，所以应该不影响。那应该是不影响这个收讯吧，除非这边的收讯真的很差。我开了窗户，真的有变好那我们试试看吧。那我们现在记录一下，现在是怕影片太长啦，不是因为为了我想要一刀未剪，但是希望还是不要把影片拉得太长。现在是11点02分，我们先按个暂停，看它后面跑的速度怎么样，好不好？74%现在，然后我们现在是23点02分，也应该快要3分了啦。3分的时候，它还在停留在74%。现在75了，还在2分，还不到3分了哈。那我们看一下，等一下多久会下载完毕？果然我们现在过了2-3分钟到4分钟了它一直稳定，我开窗户它就一直稳定在每秒2.5 MB 的一个速度，现在已经来到92%了，从刚才的74、75，又多了快要20%。那这一次真的是下载的比较久所以我相信它这个第3包就是第2B 呢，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啦。再过了5分钟之后，你看就来到了99%啦。现在是11点啊，说错了，11点08分。好，那这边一样，
就是误行驶车辆，然后你在 P 档的部分，那等一下你要让他车子觉得你有上锁、离车跟上锁，那避免失败呢，你就是请勿再解锁，所以最好是拿卡片，不要拿蛋蛋，就是你的感应蛋型钥匙，否则然后呢，否则你可能会影响。好，你要把驾驶座位清空，然后要避免更新这个座椅控制软体后的学习。我要进行清空，然后开始后，那我们试试看啊，应该是不会影响啦。上次，那我们现在一样哦，立即安装嘛，哈，立即安装，我们按，然后当车辆上锁啊，防盗系统启动后，才会开始执行这个更新。好，更新期间，车辆的功能是受限制或停用的。好的。取消，立即更新。好的。那我们现在来更新看看，是不是10分钟就可以完成哦？那一样哦，大叔给大家看一下，一样哦，跟之前的影片，就是你可以看到现在驾驶座有感应到有人坐在上面嘛，没有绑安全带，对不对？然后我们现在一样，我们就是车窗都还是摇下来，怕等一下不能在车上吹冷气，但是上次的测试是可以的。然后我现在离开了。我屁股离开座位，但是我人在上面，我背靠着椅背哈，然后你可以看到我这边车辆，好，开始更新，有没有看到？然后这个时候耳朵是收起来的，后视镜耳朵是收起来的，收着起来的。那一样哦，我现在在更新嘛，我把所有的车窗都闭上来，好，全部都。那我现在就在密闭的，应该不是关起车窗的之下。那刚才我是把车灯都是关闭的，所以它就是不会一直亮着。那你这样子在外面停车，人家也不会觉得车上一直有人，很奇怪。然后你现在冷气仍然是在做动的，而且你是有开 AC， 所以是吹出来是冷风。那我们现在一样哈，我们现在是几点？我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是11点11分了。那我们就让它跑一段吧。然后因为我影片现在来到了18分钟了，所以不要让影片太长的关系，我们先按个暂停。好，也是一刀未剪啊，就只是我在拍摄的过程中，我按暂停键，为了不要让影片太长。好，已经开始起跑了。3、4分钟过后呢，它就来到了30几%了，快要40%，哇，40%了，差不多4、5分钟，5分钟不到哦，所以我们期待它等一下很快的完成了更新，我们就会拍一下它是否已经成功。8月1号的11点20分，那好像他从40多%、49%到53%，走了蛮长的一段时间。那所以他现在已经快要10分钟了，还没有更新好。它动的也不会很快哦。刚才不小心按到了返回键，所以势必要后置这个影片，把它
结合在一起，才能够连贯。好像真的比较慢哦。55%。老婆的生日5月5号，大叔的生日是7月10号。如果你在底下留言55跟74，5745，5745，如果你留下这个通关密语，我突然一时兴起了哈。那你用大叔的白金优惠码都会在说明栏或者是在留言处。如果你用大叔的白金推荐码，那我会再多赠予给你500点的亮点，就是可以用500块去充电了充电金。5745接着我们现在来看74%了。那现在是几点呢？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是37分，11点37分，距离刚才那个11分呢，现在已经用了26分钟，要迈进30分钟左右吧。所以真的是这一次更新的就真的比较完整了。那上次那个 B 版1B 啦第一次的 B 版下载的快，更新的也快，难怪我觉得怪怪的，怎么那么快？还以为是速度超快的。所以它真正要更新不是只有10分钟或是5分钟以内，是要20-30分钟以上哦。到了80-90%之后，还没有完全100%，它就全部都熄灭了。那我们观察一下它等一下会有什么样的状况。可是我现在冷气吹了，从头到尾一直吹，你看都已经起雾了，不是里面起雾是因为我们里面太冷了，外面起雾了。冷气开太冷，所以冷气不能开太凶啊。等一下你在车上，你又不能下车。还好我今天吃的多，热量够，要不然在里面真的会太冷了。我们看一下它等一下会发生什么事哈。它现在一直黑啊，我讲话了这段时间它也没有恢复，再等一下。原来是重开机，它现在开始在做动了。所以它有在动作了，没有当掉就好。我是其实蛮有预感的，它这次应该是很 OK 的一个完成这个更新，应该是很有机会我就成功了。在8月2号之前，这个美丽的夜晚，真的我们就像一个大男孩一样，这是这个大男孩的大玩具。他又跳到57%了，怎么会这样子？有没有？他刚才是做了什么动作？你有没有看到？他那个冷气都动到漏，然后电量也完全归零然后现在80-90%嘛，现在就要跳到94%，是正常的。刚才那个前面他是在做那个车机的那个更新，那他现在变50%了，跳到95%，不懂他的逻辑啦，但是感觉上好像都有在正常的运作。它前面应该就是你车机软体里面的那个
等于是你看现在电灯也亮起来了，电灯也亮起来了，然后刚才仪表又在闪了，哦，又在闪了。然后现在冷气的那个风也在变动，然后现在连脚的出风口都，它现在在做一个调教，重新可能就是让你在设定整个车子的一个状态。好，我们就全程哦，哈，因为中途已经有按到返回键，让它那个没办法连贯，我们等一下再想办法把它连在一起。但是我其实就是用一镜到底的模式啦，但是因为有一些拍摄上的一个问题，所以还是会想办法把它后置连在一起，做一个最终的更新成功的一个过程的体验，分享给大家。大家可能不一定你自己更新了，你有留在车子上面记录嘛？那如果你想要利用大叔这样的一个记录方式来回看啊，哦，或者是大家可能现在都在关心奥运，可能不关心这个。哦，你有听到声音哈？它现在冷气正在，它那个里面的那些阀门啊，正在运作当中。然后现在完全停掉了，没有冷气了，然后车机又按掉了。基本上它都是电控的，所以这算是电子元件很多的。然后现在连外面的车灯也熄掉了哈，那应该它也是在重置啊，重开机，你看吧，它正在重开机了。如果你看这个影片，你想要快转也可以了哈，就是反正那个种种过程，你会真的是历历在目。有时候你可能，你看它这个冷气有没有？它出现这个控制的一个 icon， 可是它变成一个 low， 然后这边也变成0%，就跟它可能一样。现在已经是54分哦，11点54分了，它要重新开机了，它在做校正，做重置的动作。这个时候你不能去开门哦。如果你是留在车内在等更新，你不能去开门。你去开门，车子可能会因此而中断这个更新的一个运作，而导致它更新失败哦。那我们继续等下去，看它是不是重新开机，然后做最后阶段的那个跑趴数了哈。我有听到它里面有一些阀门作动的声音。那这次好像关机比较久哦，目前还没有重开机，耐心等待。那前面刚才有讲到那个，今天有一个厂商开 Porsche 的电动车，跑车型的电动车，
只有370多公里的续航力。他跟朋友一起出游，朋友说：“他们想要换个这个中继点，就是旅行的点，就是不是在计划内的。”他跟我分享说，他跟大家说不行，且慢，如果大家停下来好好计划一下再走，不要过去再折回来，可能他到时候他没办法预估他的电量够不够，到时候可能会变成大家等他充电完了才再往下走，那会不好意思。所以每一次要跟动行程的时候，他请大家务必停下车来，好好的规划确认以后再出发。其实我觉得是没有什么问题啦。其实你真的如果需要充电，顶多你去找个快充，充个20分钟，电量就补个200-300了嘛。那你在过去找大家也是顶多差人家15分钟到20分钟而已。如果你只充个10分钟的话，这都没有那么严重。而且如果大家出游，如果是有带小朋友啊、老小啊，那也有人看中途要上厕所，也不是会去找厕所嘛，找加油站嘛，休息一下，其实是还好的。这次停的比较久那你看因为很冷，所以外面都起雾了，不是里面起雾，是外面起雾。那可是现在感觉上还没有任何的。还没有任何的动静呢，好奇怪哦。那这时候我也不能乱动啊，对不对？我只能等它。我踩了刹车，踩了电门，没有反应。然后我不想要影片太长了，我把它按暂停。刚才停非常久我至少等了10几分钟，快20分钟了。然后我不敢去开车门，然后最后呢，我一直踩刹车，它会有一些微小的作动的声音，可是它一直都没有开机。于是呢，我还是把我们的就是信用卡，就是开车门的这个感应钥匙卡片呢，拿出来踩着刹车去感应，去左边的感应区做感应。然后这时候呢，它已经跳出软体更新完成。那所以我们从11点10几分一直到现在，我们可能刚才我不敢动了，所以我等了10几分钟，快20分钟，所以可能就是1个小时左右就做完了这一整趟的流程。好，那我们现在更新完毕，我们去看一下。这个时候，在这边已经有上锁确认提示音了哦，有没有看到？所以这时候是成功了。所以 Normal、Sport 都有 ，Eco 也有上锁提示音哦。那这时候应该就可以做动了吧？那之后我们来拍摄看看，给大家了解。太好了，大叔也首次完成这样的心愿，就是自己 OTA 成功了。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再给大家看一下，到了这边Eco的这边可以往最上面这边是雨滴感应灵敏度智慧尾门，好，然后你往下拉，把下面你可以把这个
上锁确认提示音打开。好，那我们可以稍微现在先测试给大家看。那车机的部分，我们可能还是没有。我们车机的部分就是我们跟那个手机的互联这个远端遥控，我们另外拍下一个影片给大家看。那我现在上锁看看哈。我们现在要解锁嘛，防盗嘛防盗要解锁，所以我们就要打开，这样子应该就不会有这个问题了。然后我们现在试试看，我们现在就是关开。然后我们这样子怎么解锁呢？防盗座椅也没有。然后我们软体这边最新的 B 版，没错吧？最新的 B 版。然后服务，好，这边也没有问题。然后我们跳到外面来看，胎压也是正常的，读取中。那我们看等一下有没有出现要校正的部分。好，那这边是正常的，然后安全迎宾座椅，然后这边打开，充电，然后一般控制，我们这边打开，那我们这样就没有哔哔叫了因为你有打开。那我们来看一下，他说再见嘛噔噔噔，有没有听到？打开，然后我们上锁给大家听一下，噔噔噔，有没有听到？再一次不知道录的声音够不够大声。好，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噔噔噔，再一次，有提示音了太好了，那我们就做完成功的一个测试了。好，那接下来我们下一支影片就是跟大家分享那个用手机远端遥控的所有功能。冲车是冲不干净的，对，所以我觉得还是要带手机。对。那我再举一个生活化的例子，就是说我们今天电话来了，对，那怎么办？要接如果跟我们的这个电话回来可能已经干掉了。抓它。事实上，我们这样子，它没起来，就是要上药水。对，该上什么药水？对，然后呢，用里面是海绵，外面是不织布。不织布。对。我看一下。丢了没？你的来了。可以我会检查。这边比较大。一定会上一些保护油，那久了油它一定会粘污脏东西，粘脏东西。那我们会建议可以用水性的柏油去把它弄，就是稍微刷路叮当，然后再用那个不伤车漆的，譬如说柑橘的，或者是中性的清洁剂去喷它，自然流下来，再过水，这样可能会更方便。对。